工作中，歪歪走过来，走过去，又走过来。歪歪踩到键盘啦！于是我加了这个完美呼噜桌边猫床，悬挂式安装，不占桌面空间，符合猫猫天性的弧形猫窝，终于可以专心工作了。可以自由调整角度和高度，柔软的毛毛垫，嗷嗷很喜欢。一边蹭蹭，一边陪妈妈工作。金属支架坚固耐重，胖胖猫也能放心上床。工作累了，撸一下猫猫，再吸一下猫猫，补充精神，工作更有效率。